宋3岁拿着相机表示要跟灰灰拍照，灰灰表示让他摆好 pose 先。老宋头，拍的不好看的话，有你的。这加起来不够5岁的艺人易雄也是实在太会玩了。要知道宋3岁在灰灰小时候，就爱跟他一起和粉丝姨姨们打招呼。小家伙果然是从小就有顶流女明星的潜质，小年纪就对老宋表示，拍不好就咬你的理念。一眨眼，我们灰灰就长大了。不过在听到老宋说要一起打招呼时，马上配合地看向镜头。其实熊猫之所以会对镜头这样敏感，一方面是因为熊猫天生好奇心强，对新事物包括镜头充满探索欲望；另一方面，因为圈养环境中，大熊猫经常与人类接触，它们可能已经把镜头视为与人类互动一部分，因此对其表示强烈兴趣。乔灰灰在看到姨母对着自己举起镜头，就自然而然地摆出可爱的姿势，甚至在发现镜头保独处时，他们还会想直接去做摄像师，就像姨母和爷爷们一样。乔灰灰在看到镜头保后，就趴在玻璃上，不停拍打着玻璃。镜头保，快过来！你要把灰灰拍得好漂亮，好漂亮才行，知道吗？